以赛书第二章第二至第三节，末后的日子，耶和华殿的山必坚立，超乎诸山，高过于万岭，万民都要流归这山，有许多国的民前往说，来吧，我们登耶和华的山，奔雅各神的殿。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，我们也要行他的路，因为训诲必出于锡安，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。即是说呢，明明啊，真的你用眼都数得到是100人，完了聚会你告诉你150人，是一定的。 OK， 是这么恐怖的、哦啊、就是这么恐怖。这个就是我讲的，基本上很多牧师连这个这么基本的门槛、啊、都不能够跨过，那你更加不要讲呢，那个利害关系很大的时候，明白吗？所以你能够想象，即是很多时神的家里面啊，那个牧师就是全教会最懦弱的人，最懦夫的人，最喜欢讲大话的人，最喜欢吹嘘的人，最喜欢 show off 的人。你想想，那神怎能够在这间教会做事呢？是不是？这个就是我这么多年里面，哇，即是当我以前来讲，我以为很多时候平信徒做的事，我发觉原来竟然这些大牧师都犯的，原来因为他们没有打好根基。所以回来我再讲，就很多人都以为呢，我呃了头一两年、头一两步、总之给我去到做领袖、给我回到这间教会10年，就呃到人咯，是不是？得的了，那些不用做的了，是不是？我都做到这个位置，我都不用再因为、要爬上这个位置去做回诚实咯，我就继续去讲大话咯。但是问题，那些人现在去了哪呢？ OK， 99%都已经是甩了出去了，被神。神甩了出去了，甩了这些人出去了，让他隐而未见的罪拿出来，然后教会去管教他。但最恐怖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他们这些犯罪犯一次不止，他犯两次不止，他犯三次不止，原来他后来变成个习惯。当他变成个习惯，而教会找不到他出来的时候，他就已经觉得是应份的。当我们直成质询为什么你会犯这件事，他直成恼羞成怒，就好像 他应份是犯这件事。有咁衰嘅人喎、啊，呢、这个世界，即系直成咧，佢开头就呃住你，但系泛泛啊，变本加厉到个阶段咧，佢觉得咧，我喺呢间教会已经呃咗咁多年啦，即系话我系可以继续去做呢样嘢，你都冇资格管我，呢、这个系我 right， 系我权利咁样，咁嘅、哦。有阵时会问佢，哇，点解你做家传责人，你做家传责人太太，你喺信仰上咁低堕噶？你喺信仰上你唔会，譬如好似唔会有自己嘅灵修啊，或者栽在你都唔听噶。咁问翻嘅时候咧，佢哋恼羞成怒嘅，佢直觉得系应该唔做嘅，已经啊，因为佢已经可以呃到你吓，咁、啊、你唔好彩咯，我呃到你啊嘛，咁所以变咗咧，你要以后容许我做，呢、这个系我嘅权利，呢、这个就系香港人咯吓、啊，你会睇到典型，你会而家睇到最近呢啲嘅学生示威，咪就系咁样啦，就系咁啦，佢哋做一件错嘅事，佢做得好多次数之后咧，然后佢觉得咧，佢系有权利继续错落去、啊、就算嗰个权利明明系呃你嘅，欺骗你嘅。或者占你便宜嘅，咁你唔好彩咯，你要俾我继续做咯。我而家就系理直气壮咁样咯，边个叫你俾我呃到咁多次啊？边个俾你叫我能够去做到呢一啲嘅事咁多年，你都捉唔到我。我发觉咧喺咁多年当中咧，好多呢啲嘅领袖啊、全职啊，当撩到佢罪出嚟咧，去管教佢咧，哇！嗰种咧，嗰种理直气壮嘅犯罪程度，我谂下，哇！你知唔知咩叫信仰噶？你可以咁样做人嘅，直成。这些罪其实你一次都不做得的，现在你静静做了这么多年，你都不知道你得罪了圣灵，你怎么上天堂啊？这些人是不是？当然这些人直成你管教他，成他直成恼羞成怒，我都没时间在他们走之前呢，即是可以说讲回一些救命的真理给他们。这帮人、啊、他以为、我不回这间教会，我回第二间，其实不是回哪间教会的问题，你回哪间你都是同一个的游戏规则。这个游戏规则不是由这些门面、啊、不同的宗派设立的，这些规则是神设立，我自己亲身经历过，我不是用门面去经历这个神的真实，我是用这些圣经去经历神在我不同的时段，甚至我远离了香港，我在加拿大或者不同的地方都经历到这里的恩膏，所以我知道呢，这位无处不在的神是根本一直是用这个方法的，一定是用这个这么全面的游戏规则的。你不单止侍奉，你侍奉的时候还要强调圣灵的果子，你生命里面的诚实，你生命里面的正直和纯全，全部都要在侍奉当中呢是成为一个祭物，而不是说呢、哦、你是这样做到眼见功夫，呃到身边的人就算了，不是的。
呢啲人咧，就係、是、因為佢哋咁老羞成怒咧，到佢哋跌倒之前咧，我都未有機會咧教翻俾佢，俾佢知道，喂，你咁樣做咧，你落地獄嘅。在呢啲人，佢淨係帶住覺得咧，我俾你揾到我唔好彩嚇，但係問題咧，我會繼續做噶啦嚇，呢個就係我嘅公義，因為我做咗咁多年咁樣，係咪？但係問題就係話，佢哋一出去嘅時候，根本都唔係個遮蓋底下。他根本不嬲能够在这间教会受荫庇和祝福呢，是因为这间教会的遮盖。所以变成在我们的信仰里面呢，一定你要记住，你不可以自欺欺人的。宁愿就是如我所说，或者你会想，哇，原来初信的时候都已经这么吃力了，这么多东西要注意。所以我不嬲都讲，我都是只是想着做一个好的平信徒。我这么多年当中，我没有想到这么复杂，我只是想着我做好一个平信徒。只不过当我做好一个平信徒，揸住这些原则去想着做一个平信徒的时候，始终教会是人数增长的，始终都会遇到很多其他这些败类的牧师，他们有他们自己那种各类的怪异的不择手段的方法。那在两者当中，我选择即在你眼中看为笨了，我选择在你眼中看为我慢了，但总之我一定不会同流合污的了，即我一定不会是一个这样的人来的了，我这样去度过而已，即一步一步，当我做好的根基的时候，我就有力量去面对这些挑战。而当我做好这个根基的时候，到有朝一日呢，有一套信息是所有世上所有牧师都不愿意讲的话，神交给我的时候，我会愿意讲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做好的根基嘛，我根基就是说我知道向神负责，而我百分之百可以肯定呢，双氧水这个信息呢，是神是指定是果年里面的要果月的果日开始我讲，而讲几篇几时完结呢，神都指定给我知道的。所以才知道我们 match 到四七九四这么准确的日子嘛，明白吗？就是说我个个都希望有神咁俾呢个带领，不过最好冇灾难，系咪？但唔得嘅，弟兄姊妹，呢啲嘅灾难佢嚟嘅时候系再次挑战咧，究竟我哋呢份纯全咧，系咪去到精坚嘅现象？明唔明？系咪到精坚至死忠心嘅现象？系咪去到咁样？如果系咁嘅话咧，咁咧就百倍祝福啦。嗱，弟兄姊妹，冇错，你咁多年当中系跟住呢间教会行到今日呢步，但系而家我同你分析就系，我以一个平信徒怎样带领你们在几十年前行到今日。所以不是说等于呢你不需要做，因为如果你想信仰上高分的话，那我现在就讲出这个秘密给你听。所以这个就是我相信为什么好像以赛亚书所说，就是说分配必出于圣安，就是这解了。因为全世界的基督徒都需要听这段说话，需要听这一套信息，去听这个信仰上的真谛，因为这个根本就是神所定立的游戏规则，而是唯一的规则。因为这个规则不是我创办出来，在我未出世之前已经潜藏在这本圣经读，只不过我自己是以一个可以说区区一届的、学生，一个根本可以说是很渺小希望寻求神的真实的人，去接触基督教的时候呢，我以一个完全可以说丢空自己以前过去的错误底下呢，去看回这本圣经呢，我发觉根本这个一直是圣经里面所讲的原则来的。只要你越能够用这个方向看的时候，你越能够看到圣经里面这一份这么整全的真理。但所有人是用逃避的方式的话，其实他自然会刻意遗漏的。就算主日我讲这些教导，他都黑眼瞓的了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他惯了遗漏，他惯了难的他不做。他打从信主他就已经不是搏晒条命下去信，他不是用一命换一命。所以变成他不会说在信主的时候会知道。但当然有很多人可能在临入棺材之前悔改会知道，但何必呢？何必你枉费自己的一生而浪费了你得到我所讲的这种积极的祝福呢？就是拥有这个复活身体的祝福呢？以赛书第二章第二至第三节，末后日子耶和华殿的山必坚立，超乎诸山，高过于万岭，万民都要留归这山，必有许多国的民前往说，来吧，我们登耶和华的山，奔雅各神的殿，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，我们也要行他的路，因为训诲必出于锡安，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。愿今日仍求不灰心，持守真理，愿你话语今朝人，没退后，现付上我决心，站着你法则，感到甚兴奋。愿我心
中精不悔无憾，坚守真理心披披而行，用这生是风一生不如更跟你争光，你也